接下来我们这里来看什么呢？地板都贴好这种瓷砖，家家户户都是贴这种瓷砖。然后一楼的墙壁砖是这种，这种。哦，仿这个板岩的瓷砖，然后呢是仿木瓷砖。OK。好，这个社区都是贴这样的瓷砖，然后中间每一户的围墙是用那个二钉挂砖。OK， 外观都完工了，剩下就是采光罩的部分。好，所有瓷砖都贴完了。OK， 好，接下来分享这个大门。哦，这个大门就是还蛮气派的，蛮大的。然后它这边有这个迷你的板岩砖瓷砖，哦，这样的贴法。这边有电箱，这个电箱是社区的电箱，社区的主要电力从这里接进去，接到每一户。那边的每一户都有电箱，哦，这每一个柱子都有电箱，所以是从这里配电过去。好，哦，再来看一下，水表，哦，自来水表。